这是第12章，这个章的名叫做《济南劝收章》。即摆咱大家共同呢来看这个原文。原文呢，第一就是讲佛言：人有20难，贫穷布施难，富贵学道难，去名必死难，得道佛经难，成德佛世难，饮食忍辱难，见好不求难，避辱不争难，有势不仁难，处事无心难，讲学破求难，知灭我慢难，不轻未学难，心行平等难，不说是非难，会善知识难，见性学道难，随化度人难，多境不同难，善解方便难，一共多20难。佛言呢，就是咱教主本师释迦牟尼佛伊所讲的话，并毋是别人讲的，然后再来讲是佛讲的。佛讲的就讲佛言，菩萨讲的就是菩萨言，孔子讲的孔子话。每一个人讲的呢，拢有每一个人的实质证据。你写一篇文章，你写、你讲、你写，你对着经子抄的，你讲你摘录的，我讲的，你甲我做笔记，你讲你强录，所以真济一部分呢，就拢有真实的标记。所以现此时，佛的经之中呢，拢是佛菩萨所讲的真理。
第一句就讲佛讲的话，人确实有这20种的难吗？如果严格来追求，当然是不止着20种。也毋过在当时分呢，伊所讲的20种，也就是在当时学佛的人，伊的因缘根器都有配合这20种，所以教主伊就根据甲伊学这出家众修行人做研究，提供着这个困难的部分，互这个修行圣众知影。如果在当时有必要，当时修行的人确实是不止20，爱加5难来讲，教主伊自然就会搁加有25难。当时需要就是20难。所以教主就以20困难来做研究，教主就将20种的困难提出，互大家知影。即马咱大家来斟酌研究到第一难，就是贫穷布施难。贫穷就是讲散车的人，无钱的人。看到这个经文，确实就是真理。散车的人要来布施，心无法度通实行，心肝是想讲要做，也毋过确实做袂当出来，无迄个钱。如果咱有去看到修行的人欠道场，咱若有钱，咱会使来用一间道场，互迄个修行人方便踮遐修，踮遐讲经说法，这是上大的功德。参佛祖也咱拢甲伊装甲真事实、真齐全。参叫目睭来请经，确实呢，咱呢家己住的厝就是用租的，哪有法度通讲买一间好势的大城，或者是佛殿来互大家方便听经呢？当然就是困难。这就是心有余而力不足，心有这款的慈悲，却是力量无够。当然，伫这句的这个道理上，就是证明讲人生有这个事实。贫穷的人，伊要布施，确实有够困难。这个答案咱已经了解了，但是即马对着这个散车的人呢，安尼对布施方面就已经无机会咯。分明伫这个所在地已经真详细的说明啦。但是呢，布施的方面呢，根据咱的教主本师释迦牟尼佛，伊甲咱指导慈悲的方法，并毋是呢，只有干那钱啦、衫啦、轿车啦、飞机啦、船啦、厝啦、土地啦、水果啦、面干啦、菜啦、盐啦、油啦、米啦、茶啦、酱啦、醋啦，毋是这物件来做供养，叫做布施尔。因为布施呢，是根据身躯上需要的物件，拢总叫做布施啊。假使讲若看到一个生作非常的将才这有够好，你终生修行，修去真好，真有修德。所以即马才有即款遮尔正有福报的身躯，逐项就好，你拢会使用讲语言布施。你拢无钱啊，
无钱你无对即款遮转，你要打转？有用眼布施，有身形布施，代替人效劳，代替人走。看你要创啥，我这个身躯应你变。假使讲你有需要，我这个身躯来为你效劳，安尼呢叫做身形布施。布施的方面确实有够方便。伫即个所在，咱伫咧讲贫穷布施难。善车的人是只有干那一项钱银不便而已。其实无管是甚物款的布施，都拢是非常的容易。假使讲咱真真正正善车，咱呢会当有用咱的方法理智来做布施。咱绝对袂想讲困难，咱是善车，咱怎啊应该爱多撇，后摆咱若好过日，咱才来多做布施。咱干